看这一题，他说将剩有空气啊、氮气跟氧气的三个集气瓶，一个空气啊，一个氮气，一个氧气哈、三瓶，那都是无色的，而且同时是无味的。那你可以用什么方法可以鉴别？是回答下列问题。我们看看呢，第一小题，他说这个哈、将熄灭的这个火柴哈、余烬哈、投入瓶中会复燃的，当然是氧气了。哦，氧气有助燃的，所以呢，这个哈、应该什么呢？应该是选 C 啊、第一小题应该选 C 了。再我们看看第二小题，能使这个竹焰哈、继续燃烧，但不剧烈的为何？哦，能够继续燃烧，但不剧烈，这个是剧烈的，氧气是剧烈的，不剧烈是空气啊，所以应该要选 A。这个的话呢是不起作用的，氮气的话不起作用，所以第一题是 C， 第二题是 A。